下面请欣赏一组独唱，是我们华联老协最优秀的好声音，著名男高音刘学富的《在那遥远的地方》。吸血猪的叫一声哥哥你快回来，张成静的祖国永远是我家，嘉青的人间第一情，米莎的画你，李娟的共和国之恋，高景明的初一到十五，德锦索菲亚的舒伯特小夜曲，灯光的年歌连唱，盼盼的胡琴说，张涛醉在花甲的故乡情怀等。